喽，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爱吃爱喝爱肚子的大人儿。哎，又下雪了，哎，一下雪心情又贼好，老喜欢雪了。嗯，又到点吃饭了，坐。东邪西毒南帝北丐，我都没看中，偏偏爱上多情男人，中原一点红。曾经以为你会给我鸳鸯蝴蝶梦。这咋卖的？一块钱。给我整几个全毛的呗。事到如今只留心碎，万事皆成空，海誓山盟天荒地老都做耳边风，花前月下卿卿我我不过几分钟。你的冷漠绝情狠心胜过欧阳锋，在我心中撕开永远难愈合的风，你让我心动，让我陪你疯，最后骗我喝下这杯情人喝。炸弄两个鸡排，还有半斤鸡皮。哦，爱你有多浓，伤就有多重。他家就是我老公馋了，就是挺长时间就馋了。怎么说呢，就是没机会过来吃一只。你们爱吃这个吗？哎，我洗手了，洗完了。我贼喜欢吃，贼香。这个挺入味的。我喜欢吃全毛的，全毛的香。本来吧，想多整几个毛蛋，那我想叫炸鸡了。你们喜欢吃吗？小伙伴，这是炸鸡皮。他家麻辣烫的汤都最好喝。所有绝望眼泪汇成多久穿上头，太好吃了。我把鸡皮给穿上了。小伙伴，如果你们要是离得近，或者因为特意来一趟吧，这也没什么的，你一定过来尝一尝。他家在辽源街和花园街的街口，在那个辽源街上，叫祥龙麻辣烫。他们家就是不大，挺小的。你要是就像我馋啊，我想自选，就是选了20块钱。如果你要是说就是说让他抓，然后你还可以建议，然后他真的听你的，然后分量挺大的，然后9块钱。啊，就能吃的贼饱。什么神仙的味道，吃吧，太香了。这家炸鸡就是在这个麻辣烫的正对面，是一个出的摊床，他们家常年在外面出。今天大雪天，这么大雪，感觉挺务实的。所以就是更该捧捧场，对吧？本身味道更好。你让我心动，让我陪你疯，为何还让别人
骨头都酥啊，炸鸡跟麻辣烫绝配。鸡排是，10块钱一个，然后要个鸡排吧，就是它一个整只好像鸡好像给按瘪了，然后咚咚咚给你剁几下，然后再回锅一下。